哎，你有没有想过，咱们每天盯着的股价上上下下，它背后到底是什么力量在悄悄地推或者悄悄地拉呢？今天啊，咱们就来干一件特酷的事，一起打开专业交易员的那个神秘工具箱，看看他们到底是用什么秘密武器来看穿这些市场背后的隐藏力量的。好，这就是咱们今天的探索地图，咱们一步一步来。首先，我们会看看整个市场的地形，也就是伽马，然后呢，找到驱动价格的引擎 delta， 接着咱们再感受一下影响尾盘的那股潮汐 charm， 最后也是最关键的，我们会用 Hero 这个工具来追踪一下真金白银的流向，把这些家伙组合起来，你就相当于给自己装上了一个全新的交易仪表盘。OK， 咱们先得把脑筋转个弯儿。价格的波动，你看到的那个 K 线其实只是个结果。真正的高手，他们看的不是这个结果，而是驱动价格的那些底层力量。那这些力量藏在哪儿呢？很多都藏在期权市场里。所以啊，今天咱们就拿标普500指数，也就是 SPX 来当例子，钻进这个市场里头看个究竟。好了，来，咱们的第一个工具登场 ，Gamma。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市场的地形图。它要回答的问题其实很简单，就是价格这辆车现在到底是陷在了一片泥地里，怎么踩油门都动不了，还是说它正好停在一个又光又滑的下坡道上，稍微一碰，嗖的一下就冲出去了。这么说吧，伽马不直接告诉你价格要去哪儿，它告诉你的是路况怎么样。路况好，也就是负伽马，趋势就容易加速，一马平川；路况差，也就是正伽马，那价格就容易来来回回的折腾，像是被困住了一样。所以记住，它描述的是环境，而不是方向。你看这张图啊，一下就明白了。左边这片紫色的区域，它就像一片黏糊糊的泥潭。价格这颗小球一旦掉进去，哇，那个阻力就特别大，很难走出什么大行情。这就是所谓的粘性环境，也就是正伽马。而右边这个红色的区域呢，就完全是另一回事了。它就像一个滑梯，小球一旦滚上去，你稍微给它一点力，它就能加速往下冲。这就是光滑环境，也就是负伽马。那么在实战里到底怎么看这张图呢？很简单，就3步。第一步，先在纵轴上找到当前价格的位置。第二步，看一眼它现在是待在紫色的稳定区呢，还是红色的加速区。第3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找到价格上边和下边颜色最深的那些区域。这些地方啊，就像是超强磁铁，要么会把价格死死的吸过去，要么就像一堵墙把它给挡回来。好的，如果说伽马是地形图，告诉我们路好不好走，那么我们现在要拿出的第二个工具 delta， 它就是驱动这辆车的引擎。它会非常直接地告诉我们，市场在此时此刻，它的推力到底是向前的还是向后的。delta 压力这个东西就直接多了。你想想看，当一大堆交易员跑去买看涨期权的时候，做市商为了对冲自己的风险，就必须去市场上买入股票，对吧？反过来也是一样，所有这些对冲行为汇集到一起，就形成为一股巨大的合力，要么是直接的买盘推力，要么就是卖盘压力。它告诉你的就是此时此刻整个市场的净推力到底是朝哪个方向的。所以你一定要记住这张图的对比。Delta 就是车子的油门或者刹车，它决定了车子是想往前开还是想往后倒。而 Gamma 呢，就是路上那滩泥巴，它决定了你踩下油门之后，车轮是原地空转呢，还是会飞速前进。一个管方向，一个管路况，这两个千万别搞混了。看懂 delta 图也特别简单，第一步还是老样子，找到价格，看它在哪个颜色区。紫色代表有向上的推力，红色呢就代表有向下的压力。第二步，你要死死盯住那条紫红色交界的分界线，那地方通常是多空双方打得最激烈的前线，价格到了那儿会面临巨大的考验。接下来是咱们的第3个工具 charm， 这股力量啊有点微妙，就像是背景里的潮汐或者一阵微风，平时你不太容易察觉到它，但是当交易日快要结束的时候，它的力量会变得出乎意料的强大。
charm 这个东西奇妙在哪儿呢？它的力量来源竟然完全是时间的流逝。你想啊，期权这个东西越接近到期日，它的时间价值就越少，对吧？那为了应对这个变化，做市商就必须得被动的、持续的去调整他们的仓位。所有这些微小的调整汇集到一起，就形成了一股平时不太起眼但一直存在的背景漂移力。所以你记住啊，Charm 它就是个尾盘大杀器，就像图上这时钟一样，在交易日刚开始的时候，它的影响可能微乎其微，但是随着指针越来越接近收盘那个点，这股力量会指数级的增长。特别是对于那些当天就要到期的零 DTE 期权来说，这股来自时间的力量往往能决定最后几十分钟的走势。好了，我们的第4个工具来了 ，Hero。如果说前面几个工具我们看的是市场的内部结构，那么 Hero 它就是一个实时的流量计，它能让我们清清楚楚地看到交易员们到底在用真金白银做什么，让我们能追踪到他们的足迹。Hero 图的厉害之处就在于它把2组特别关键的信息给你放到了一张图里。你看，图中间的 K 线就是我们都非常熟悉的价格走势，而图表外侧的坐标轴和那些彩色的线呢，显示的则是实时的期权对冲资金流。通过对比这两者，我们就能看出资金的真实意图到底跟价格走势一不一致。看这张图，我们主要就关注2条线。橙色的线代表买看涨期权靠的资金流，你可以简单理解成乐观的资金。蓝色的线呢，就代表买看跌期权 put 的资金流，也就是悲观的资金。这里面最关键的交易信号就是去寻找背离。举个例子，如果价格创了新高，但是代表乐观资金的那条橙色线却没跟着创新高，那这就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信号了。它在告诉你上升的动力可能快要耗尽了。除了看资金流向线，图上还有几条很重要的水平线，比如这个 hedge wall， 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道非常坚固的墙，价格想轻松突破它没那么容易。还有像 key gamma strike 这样的位置，它又像一块磁铁，经常会把价格往它那儿吸。这些都是通过期权市场的结构计算出来的关键点位。好了，到这里我们已经把工具箱里的工具都介绍了一遍，但是真正的威力并不在于你单独使用某一个，而是在于你把它们组合起来，形成一个立体的多维度的市场视图。这就是最核心的问题了，对吧？我们到底怎么才能把这些看起来有点复杂的信息变成一个简单而且可以执行的分析流程呢？答案就是这张你的交易前终极检查清单。以后每次出手之前，你就花30秒问自己这4个问题。第一，现在的路况 Gamma 是泥潭还是滑梯？第二，引擎 Delta 是在向前推还是向后拉？第三，尾盘的潮汐 Charm 是顺风还是逆风？最后，真实的资金流 Hero 跟上价格的脚步了吗？但是这4个问题的答案都指向同一个方向的时候，那可能就是你扣动扳机的最佳时机。所以从今天开始，试着把你的视角从只盯着单一的价格波动，转向它背后那些更深层次的结构性力量。当你学会解读这些力量的时候，你所看到的市场将是一个完完全全的崭新的世界。